来来来，过来，来过来啊，快点，来，来宝宝这边，来，宝宝，对来，来，快点啦！小心滑哦，这里。哦，哦，是这一条路吗？确定是这条路吗？我不确定是不是这条路。记录一下嘛，爱吃的。好的包成的。啊，这是要注重品质的，一定要注重品质。坚实的养老部落。Hello，今天也来呀？小兰看这边。嗨，没有，我是不能超过你。今天戴艾薇的帽子呢？是我的戴黑。会超过你，会超过你，一定很少嘛，不可能啊。泡得上吼。好。好，西瓜甜不甜？甜。然后今天累不累？不会，很轻松哈。好，赶快走，赶快走，快点。家的小孩，我家弟弟。哇，枫叶好红哦！好的，来，过来，来爸爸这边，哎呦，乖，来，喂，
在走到我也不知道在哪，但今天天气真的很好，还不错，然后阳光洒下来，很美哦。哇，只是阳光很强，可是都走在林道里面，其实没有什么太强烈的阳光，所以就把帽子拿下来，这样还蛮舒服的。好，我们继续走咯。今天听说要走很远。太棒了，加泰罗。嘿，好。哦，这又是竹林了。对啊，好的，快点，来跑跑跑跑跑跑。对啊，那脚归小，还蛮用的。休息一下。爸爸变车夫了，哦，来看这边一下，谢谢于君的枣子，嗨，赞哦，好的，来。还不错，还蛮爱吃。哎，你不要动，那边很漂亮哎。挥个手，挥个手，好，好。哎，阿弟跑去跟我们拍照嘞，耶，好 ，OK， 好。这里风景好漂亮。
弟弟。怕生了，我叫一叫他就跑了。不会啦。太慢了，老妈他们都走光了，然后我一个人陪弟弟一起走。弟弟在哪里？阿弟，弟弟，来，看这边。阿弟，喂，对哦，弟弟最乖了，都有陪我。刚刚走到底下去，然后都是碎石，而且看到好像没有人迹，我还绕回来，啊，整死宝宝了。那条路是从这边上来吗？不知道。哦。对啊，我刚刚就走那边下来，那里超恐怖了，就是那里。这里上去应该就吊桥了吧？哦，好。帮他带这一只狗嘞！哎呦，这只狗跟我们带有没有要带？对，要不要去吊桥？去看吊桥。你要去吗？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！好晃哦！哇！
哇，好美哦！咦，哇，看好远哦！吓死人！好啦，走，等一下过来。哦，好帅啊！国旗耶，赞！哦，动算，赞！吃饭了。宝贝嘞，宝贝，谁？狗狗在我妈这边，对，吃饭。有没有人要上厕所？对啊。对，你会不会怕高啊？好。好晃，都是你在跑啊！好。还在吃啊，你们啊？哦，加好料哎，就胖哎呢，吃很好哎，也太香了，谢谢。对，来，爸爸边有一家哈。这个帽。好，走，阿弟走。对，你在做头等舱哎。你们都走前面，奶奶阿爹一直看我，哎，让人家过。等一下我冲过去，你们就看一下镜头。哦。对。
哎妈，挥手哎，挥手哎，哎，来来来，挥手，可以可以，好吧。来啊，我用录的哦。对，侠客罗累不累？不累。好不好玩？再走一个。好。加码加码，可以。好，然后比耶比耶耶。好 ，OK。哎咻，我们侠客罗爬完喽，耶！回家了，拜拜。对。对，拜拜。好，来，好，来，来，拜拜，拜拜，回家啦，拜拜。明天这个来来来来，回家喽，回家喽，回家回家回家。好，拜拜拜拜，好 ，OK， 拜拜。好，挥手一下。来，好，来来来来来，挥手挥手，来来来来来，回家喽回家喽，好，拜拜拜拜，下次见下次见。下次见。太幸福了，拍照会哇，贡献，有了。我是 David Hair 茶迷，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个赞，或按订阅持续关注。然后想看更多的影片，请点选右侧的相关影片。那我们下支影片见哦。